天象预警。一、台湾是怎么了？二、这深夜诡异的低吼是什么声音呢？三、30多分的深夜杂吼是何原因呢？四、有谁能告诉我原因呢？五、人需面对有与无形的互动，不能再不相信。宇宙彩虹龙。愿力化解圣法，25禅解停。天象预警是由2025年2月17号台湾台北、中正、大直、万华、大同、三重、永和等区，天空在凌晨突发诡异的夜吼，声音持续有半小时以上，多人被吓醒，让人不寒而栗，造成台北区域居民与台湾百姓心中的忧虑与问号，为何会有如此的异常天象呢？心中难免联想，近期会有灾劫吗？或有不好的事情发生吗？宇宙彩虹龙令旗敬邀主管台湾无形辖区的主事者开示：一、影响此次台北凌晨天空传诡异低吼现况的因缘，为何选在此时间点？为何选在台北区域呢？二、有关近期中南部地震频发是何缘由呢？或还有来阵呢？可承受宵夜吗？三、如何称谓？天地宇宙统领开发者开示：台湾的地理是龙穴演化之所，也是灵界众生轮回所在意想之处，故会有灵界众生不断的借由台湾问题，以有形无形的在世界形成与发动的筹码议题，为的就是台湾的无形力量借由有形的发挥，能有一次入曙光的机缘，回到人界与空间之间，彼此能成为台湾之光。意思是灵界及所谓的地界的无形众生，想要一次强而有力的脱胎换骨，形成人界无形空间的主导与掌握者，来主导世界宇宙天地，成为轮回界的大统领、大统治者。在过去世的轮回业及所谓的历史，造成国与国之强弱及所谓的抢夺的竞争联合状态，分分合合，直到现今的这个仗已经是难分难解，一直到这个无形业网
有完全破口，形成一次的大分解的战争形势。故这些的潜藏在台湾地区的地灵纷纷涌出，藉由台湾地震带的诡异与铺陈。至于日本与其他国家的地震，多数是因果业力的展现与讨报，不会影响地界的生成与翻动。而台湾的地震看来是很频繁，也会有重大地震的累积与偶发，但对有形的伤害不明显与不扩大，即所谓的联动、连贯区域性的破坏与伤害，但其无形的影响生成与极化，也就是一次的大地震产生，有无形地理、地脉、临界的束缚与受限，就会被逐渐的打开，一次一次的打开束缚与设限的位置，就会一直累积联动连贯的生成与之后的大翻搅及所谓的能量，故有台湾下陷危机与产生的无形因与累积果。故这一次台北的夜吼，就是地灵被束缚与受限下在打开的能量时所散发出的畅快的声音。原因是之前花莲不断的地震与大地震，与南部及所谓的台南、屏东的地震的发散能量所形成一大批的地灵的解放之气的乱窜。有南部有饱和的气动，中部也有散发与形成的饱和气动，故这些地灵的气就只能往北窜，并找到出口冥想。因此台北地区在这次的地灵鸣吼散发许多气来，会影响到台北地界及所谓的有形无形的纷乱，形成许多人界脱序与乱象。而南部的地震暂且停歇，但其饱和的气及所谓的中部与南部也会随着天地宇宙的骤变，难保不爆发，但跟原本的业所形成的大地震并不相干。只能说运气的好或坏，会不会产生就是所谓的碰到自身的损害及所谓的生命、钱财、病乐等问题。有末法末劫的业所形成的因，已不再如过去的单一因果关系与共业轮回关系，而是变得更复杂的轮回能否来去等之问题。故灵性的心很重要，决定一切自身与未来能否轮回与轮转之关键与问题。我是天地宇宙统领开发者万宗禅师。不论有无宗教信仰，不管年龄大小、种族、性别，事实就是事实。虽然眼睛看不见，但亲耳却是听得很清楚，而且发生的时间也不短。所谓事实胜于雄辩，所有人心中会不由自主的会产生的连环问号：一、为何会有此异常的声音呢？二、怎么有如此夜吼的方式？三、到底是从哪里发生的？
4. 为何会选在深夜及所谓的凌晨呢？5. 是谁发的声音呢？为何持续那么久？6. 似乎不是单一的声音，是群吼吗？7. 有何含义呢？会有灾难发生吗？8. 近期如有灾难，是何种灾难形式呢？又该如何的面对呢？9. 无形界所言，台湾是地灵人杰，蓬莱仙岛，台湾人需惜福造福，广积善德。神的示警，人类日日追求生活物质的需求，永不满足的人心欲望，在浊化生活环境中的忙碌，无视于自身精神灵质需清化以静心，因而更加深了爱恨情仇贪嗔痴爱的因果业力，增添与纠缠不清，难以让心能清心自在，在日积月累下，自然而然地形成令人哀痛的因果灾难。一般的人们不知道今生的一切是每个人在轮回前的前世今生过程中，由因果的清算与未来轮回依因果讨报厘清的关系，福报多寡来排定今生的一切，祸福吉凶大都已命定，很难异动或改变，只能生活在宿命安排中，依排序一天过一天。因此在天律因果律下，神因不能介入众生因果，因为一切自有因果，只能以常人能感受到的且会相信的方式来显象预示未来的好或坏，让人能事先有心理准备来承受，或提前向神来许愿祈福，能等价转化残解临身的灾难。千金难买早知道，早知道也要有法，即所谓的逢凶化吉的天法。千年难逢，时间不等人，机会要把握。